鸣人大战瓦埃罗，谁的战斗力更强呢？鸣人凝聚大量的查克拉，竟然变出了数百个影分身。鸣人一声令下，所有的分身立刻向瓦埃罗投出手里剑。瓦埃罗刚挡下，鸣人就扑上来，咣咣几脚将瓦埃罗踢去高空。接着，鸣人一招铁拳连弹，对瓦埃罗一顿暴锤。瓦埃罗高空几坠，重砸在地面上。鸣人继续猛攻，瓦埃罗呢，气急败坏，不接受会被鸣人毒打。就见他扬起赫沙之臂，一通大爆炸后，居然释放出了伊贝守鹤。瓦埃罗变成了完全体，一招沙之手，沙子紧紧缠住鸣人，很快鸣人就被包成了沙粽子。就在瓦埃罗要下狠手时，鸣人憋紧残余的查克拉，成功通灵出了蛤蟆文泰。鸣人站在文泰头上，文泰有点小生气，你老通灵我干啥？这时文泰扔出了守鹤，立刻明白鸣人想拉他和守鹤打架，文泰直接拒绝，毕竟对面是尾兽啊。鸣人怒锤文泰的脑瓜，你咋这么怂呢？突然迷你蛤蟆蹦到鸣人头上，指着守鹤痛骂，守鹤欺负我，老爹你得帮我打回去。鸣人这才明白迷你蛤蟆是文泰的儿子，文泰当场拔出短刀，同意帮鸣人打架。就见文泰冲锋上前，一记重斩，怒砍瓦埃罗的右臂。那么鸣人能打赢瓦埃罗吗？我再来讲讲吧。好的，事情是这样的，鸣人三人小队还在千里增援佐助，佐助又一次追上瓦埃罗，勘九郎留下来对付佐助，让守居带瓦埃罗继续撤。突然志乃现身战场，他让佐助继续追瓦埃罗，勘九郎就由他来对付，毕竟这俩人的决斗赛还没打完。佐助一个点赞迅速离开战场，勘九郎拿出傀儡乌鸦，志乃召出计坏虫迎战。勘九郎用查克拉线操控乌鸦进攻志乃，一招毒镖连刺，居然精准刺中志乃。不料这个志乃是虫分身，志乃本体发动突袭，差点秒掉了勘九郎。勘九郎一发毒气弹，志乃不幸中了招。接着勘九郎躲起来，偷摸绕到志乃背后操纵乌鸦发动致命一击，没成想志乃又变成虫分身，而乌鸦的关节被计坏虫堵住，勘九郎这下操控不了了。计坏虫顺着查克拉线向勘九郎追踪过去，勘九郎急忙切断控制线摆脱计坏虫的追踪，忽然他又瞬间连上查克拉线，直接弹飞乌鸦脑瓜朝志乃扑过去。乌鸦嘴里有根毒针，眼瞅就要扎中志乃，紧急关头乌鸦突然高空坠落，下一秒计坏虫出现在勘九郎身上，他们及时咬断了查克拉线，终止了乌鸦的攻击。勘九郎暴露了位置，之前俩人交战志乃就偷偷将虫子藏在勘九郎的身上，勘九郎失去作战能力，志乃也中毒昏厥过去。此刻佐助又追上了瓦埃罗，守居劝瓦埃罗别恋战，不料瓦埃罗一拳锤飞守居，决定跟佐助一决雌雄。就见瓦埃罗头痛发作，接着身体出现了尾兽化，半个身躯竟然变得人不人鬼不鬼，佐助吓得瑟瑟发抖。很快瓦埃罗变成了平衣体，率先发起进攻，一招鹤之玉手震飞佐助数百米远。佐助利用替身分散掉瓦埃罗的注意力，他从背后袭击飞头苦无，瓦埃罗果断用麒麟臂挡下，居然还吸收了。佐助很生气，抢我装备是吧？就见瓦埃罗又还给佐助，还赠送了火焰附魔。佐助皮开肉绽，一个闪现撤到野区等技能 CD。 瓦埃罗找不到佐助，气得又头痛起来，痛恨佐助为啥逃跑，他大肆破坏小树林，一心想要揪出佐助。佐助有点小慌，怕是打不过对面了。瓦埃罗不断挑衅佐助，骂他是胆小鬼。佐助被激发出怒火，双手结印将查克拉聚集在手掌心，使出了千鸟，俩人锁定彼此位置，同时发起全力进攻。佐助斩断瓦埃罗的赫沙之臂，瓦埃罗又惊又喜，剧烈的阵痛感让他体验到自己还活着。瓦埃罗继续生长手臂，并从葫芦里倒出沙子进化成了妖尾。佐助服了，这家伙到底是啥情况。瓦埃罗又主动进攻，速度比原先快百倍，佐助的血轮眼已经很勉强了。佐助一发好火球之术，瓦埃罗用手臂包裹自己，完全毫发无伤。佐助这下无计可施，直接被瓦埃罗锤飞。佐助想再使千鸟，但他的查克拉已经消耗殆尽，而且卡卡西曾叮嘱他一天最多使用两次千鸟，绝对不准再使用第三次。就在这时，瓦埃罗挑衅他，你太弱了，因为你的恨意不够强，回去好好修炼再找我对决吧。佐助顿时阴沉下脸，想起哥哥宇智波鼬，他瞬间被点燃怒火，强行使出第三发千鸟，愤然向瓦埃罗发起进攻。一番正面交战，瓦埃罗的手臂被扬成沙，而佐助却使用了天之咒印，查克拉顿时爆满，但因体力不支而倒下。瓦埃罗扑过去发起致命一击，就在此时一记大脚袭来，只见鸣人赶到战场，
一脚蹬飞了我艾罗。小樱和帕克也赶来，鸣人正式接管战局。帕克表示，我可不是战斗型的人犬，打架别叫我呀。小樱暴怒，看看人家汪汪队，再看看你。忽然我艾罗忽视掉鸣人，突袭佐助。危急关头，小樱挡在佐助身前。这一刻我艾罗看着小樱，想起儿时经常保护自己的夜叉丸，当即将小樱推到一边，并未对小樱下死手。小樱直接震晕过去，鸣人怒发冲冠，敢动我的伙伴，看我不打爆你。我艾罗骂鸣人，伙伴亲人都是假的，只有为自己战斗才是活着的唯一价值。鸣人更加火大，佐助和小樱对我而言那是比家人还珍贵的存在，我今天非得用拳头让你明白这个道理。鸣人主动出击，我艾罗一招神龙摆尾就把鸣人抡飞。突然我艾罗头痛欲裂，过去的事情不断冲击他的意识，让他记起小时候的事情。他出生在沙影村，出生那天母亲就因难产去世，身为第四代封印的父亲选择将一尾守鹤封印到他体内，想让我艾罗成为保护沙影村的最强兵器。然而他的情况和鸣人一样，所有人都憎恨他，畏惧他，他想跟别人玩，别人吓得掉头就跑，还骂他是怪物，这让他幼小的心灵很受伤。守居是他姐姐，勘九郎是他哥哥，但最疼爱关怀他的只有舅舅夜叉丸，夜叉丸一直照顾着他，这让我艾罗体验到仅有的亲情。夜叉丸还告诉他，沙子之所以会自动保护他，是因为那是母亲对他的爱。然而某天深夜有人来刺杀他，并声称是为民除害，我艾罗暴怒下直接捏爆刺客，结果他却发现刺客竟然是夜叉丸。我艾罗既震惊又心痛，不明白夜叉丸为什么这么做。夜叉丸解释，我一直憎恨你，因为你的出现我最爱的姐姐才失去了生命，我对你好都是假象，我只是在找机会干掉你为姐姐报仇，而且姐姐当时根本不想生下你，之所以给你取名我艾罗，是因为姐姐憎恨沙影村，寓意只爱自己的修罗，从来都没有人爱过你，那些沙子其实是姐姐对你的怨恨和诅咒。随后夜叉丸自爆身亡，自此我艾罗性情大变，不再相信任何人的感情，发誓一生只为自己而活。此刻我艾罗恢复意识，决定跟鸣人好好打一架。鸣人赶紧结印，使出通灵术召唤蛤蟆文泰，没料到却召出一只迷你蛤蟆。忽然我艾罗又进一步伪兽化，他将小樱禁锢在树干上，鸣人火冒三丈，立刻冲杀上去，一招多重影分身之术召出几十个影分身，想要群殴我艾罗。我艾罗一招无限沙尘大突破，一口气就团灭了影分身大军。鸣人又惨遭沙弹冲击，但他每被击倒一次就又坚强着站起来。鸣人将起爆伏波苦无上又变出好几个影分身，发起分身冲刺闪击。我艾罗邪恶一笑，一手就擒住了分身，分身架起人桥扔飞鸣人。鸣人继续变影分身，成功绕到我艾罗的背后。鸣人使出究极绝招苦无千年沙，众人一愣，你这什么玩意。我艾罗瞪向鸣人，一耳光就扇飞他。就在此刻苦无上的起爆符启动，我艾罗瞬间被炸掉半个身子。佐助醒了过来，及时接住鸣人，佐助恢复了些许的查克拉，他让鸣人救出小樱立刻逃走，我艾罗就由他来对付。佐助表示，我曾失去过一切，现在不想再失去重要的伙伴。鸣人无比感动，当即决定留下来和佐助并肩作战，不仅要救出小樱，还要将我艾罗从地狱里解脱出来。此时我艾罗放出守鹤进入完全体状态，鸣人通灵出文泰和我艾罗正面硬刚，我艾罗无比亢奋，就见他出现在守鹤头上，双手结印，使出假寐之术让自己进入休眠状态，下一秒守鹤就占据了主导权，彻底苏醒过来，二话不说直接攻击鸣人。文泰一个大跳闪避，一发铁炮玉和守鹤的练空弹硬刚，趁着文泰技能 CD， 守鹤又吐出一发练空弹，文泰惨被击中。文泰表示，守鹤毕竟是尾兽，咱们最好速战速决，只要将我艾罗揍醒，守鹤就会被压制住。文泰突进到守鹤的脸上，鸣人距离我艾罗不过三米远，不料守鹤甩开文泰，文泰立刻闪现跳走，因为他不适合近身作战。文泰再次发起冲锋，并让鸣人变成适合肉搏的兵器，鸣人急中生智，竟然变身成了九尾。守鹤怒拍肚子狂吐练空弹，鸣人轻松躲过，又一次扑到守鹤面前，赶紧控制住守鹤，我艾罗就在眼前。鸣人赶忙解除变身，朝我艾罗扑过去，一记铁拳锤脸，怒锤我艾罗的脸蛋。我艾罗醒过来，守鹤立马被压制住，我艾罗气炸了，立刻将鸣人禁锢在原地。文泰耗尽了查克拉，也被我艾罗压制住，千钧一发之际，鸣人又找九尾借了点查克拉，战斗力直接突破天花板，身上发散着赛亚人气焰。只见鸣人一个头锤重磕我艾罗的脑瓜，
守鹤瞬间变成沙壳，直接土崩瓦解，俩人高空坠落。文泰知道鸣人赢了，便和儿子打道回府。俩人摔树顶上，查克拉耗完了，就用拳头互锤。鸣人抢先半秒挥出铁拳，我艾罗一头摔在地上，不过鸣人也摔得不轻，小樱成功被鸣人解救，佐助及时将他抱住，交给帕克看护后，佐助就急忙离开。鸣人拼尽全部力量向我艾罗爬过去，我艾罗不明白他要干嘛，命令鸣人不准过来。只见鸣人满脸悲伤问我艾罗，你一个人很孤单吧？我艾罗直接呆住。鸣人又表示，我有想用生命去保护的人，如果你敢伤害他们，我一定会跟你死战到底。我艾罗不明白鸣人为何要为别人做到这种程度，鸣人向他敞开心扉，因为那些伙伴认同了我，是他们将我从地狱里解救出来的。这一刻我艾罗想起了夜叉丸，他质疑起自己的理念是否真的正确。这时佐助来到鸣人身边，告知小樱无大碍后，鸣人就放心的昏睡过去。守居和勘九郎也来救我艾罗，我艾罗主动表示不想打了，俩人便搀扶起我艾罗撤走。途中我艾罗向俩人道歉，过去对他们太冷淡太暴力，俩人相当惊异，认为我艾罗好像变了个人。另一边，第三代火影猿飞日斩老爷子同昔日的弟子大蛇丸在木叶村展开师徒决战，老爷子召出两个影分身，使出禁术尸鬼封禁，他让影分身抓住初代木，死神通过他的灵魂借助影分身的身体成功抓到初代木的灵魂，二代木也以同样的方式被死神控制住。接着死神夺走两代火影的灵魂，两代火影向老爷子致歉，给你添麻烦了。老爷子强忍悲痛，就此完成对两代火影的封印。两代火影逐渐消散，他们体内竟然包裹着萨克和小青，俩人曾是大蛇丸的部下，如今却被用来当作绘图转生的祭品。老爷子极度愤慨，他将金箍棒召回手里，和大蛇丸近身格斗，一套打狗棍法抡飞大蛇丸的草剃剑，元魔伸手抓大蛇丸，却被万千毒蛇缠住。关键时刻老爷子闪现接近大蛇丸，锁住他的肩骨，死神立刻动手伸进大蛇丸的肚肚，大蛇丸只感觉肝肠寸断，他忍住剧痛，小手一拨，竟然让草剃剑飞了起来，瞄准老爷子的腰子发起突刺。老爷子也发起总攻，眼瞅就要夺取大蛇丸的灵魂，在这节骨眼上元魔果断空手夺刃，可惜还是迟了半秒，剑刃直穿老爷子的心脏，老爷子遭到致命一击，无力再夺取大蛇丸的灵魂。大蛇丸很震惊，质问老爷子为什么不躲开，百般无奈之下，老爷子只得选择利用死神斩断大蛇丸的双手，让他永远无法再结印施展忍术。封印完成后，老爷子的灵魂就被死神吞噬，这是使用尸鬼封禁的代价，但老爷子坚信木叶的火之意志定会代代传承下去，于是他面带着笑容迎接死亡。闭眼的这一刻，他见到了童年的大蛇丸。自此第三代火影猿飞日斩为保护木叶而壮烈牺牲，猿魔伤心不已，失去召唤者后随之消散。这时结界解除，阴忍四人众搀扶上大蛇丸紧急撤离战场，大蛇丸的木叶崩溃行动失败，他计划和杀忍联手摧毁木叶，同时掠走佐助。村子各处的敌人陆续被消灭掉，自来也通灵出大蛤蟆直接秒掉敌人的大蟒蛇，随后众人立刻去增援老爷子，然而一切都太晚了。鸣人等人回到村子，收到了老爷子牺牲的噩耗，每个人的心情都无比低落。葬礼这天天空下起了雨，似乎苍天也为老爷子而感伤。木叶丸痛哭流涕，他是老爷子的孙子，伊鲁卡将他抱住，曾经伊鲁卡伤心时也是老爷子给他送去鼓励，火之意志的传承就是这样代代相传的。自来也落寞的淋着雨，一句话也没说。很快天上出现太阳，火之意志由此传承到鸣人这一代。与此同时，村子的最外围两个神秘人现身在城墙，其中一人正是宇智波鼬，他回木叶来干嘛呢？我们下期接着讲。本篇是《火影忍者》的第七集。本集问题：大家喜欢鸣人还是我艾罗呢？选鸣人的扣三一，选我艾罗的扣三二，发到评论区哦。又神出来了，太帅了！他要干嘛呢？期待接下来的剧情。好了，本期内容就到这了，这是不乐新频道，大家多多支持，记得点赞、关注、订阅，我们下次见啦，拜拜。